故乡，伫故乡20几年，毋捌故乡的魂。伫故乡大汉的人，看无故乡的山甲水。故乡是出外人的故乡，出外人的梦中，看到故乡的魂飘来飘去，也咧找因的故乡。流浪10多年，故乡愈远愈熟悉。故乡的山甲水，伫返乡的路头遐尼青疏。即阵才看到因的美丽，虽然互人酸肠遐尼伤重，犹原生出上界水的魂。